比如说像我们之前音乐的话，音乐我们是不是就是只能播？好，各位热情的网友们，请麻烦了，帮我往呢座位去移动一下下，因为我们的体验时间剩下最后的30秒钟。那如果呢手上有拿我们的一个体验机的网友呢，记得一定要把我们的体验机归还给我们的一个 HTC 大使的部分哦，因为今天呢我们准备了16只机子哦，每一只都有做记录的哈。好，来要帮我们呢交还一下下，那体验的时间倒数30秒钟。应该把都可以。是。